镜头转来看国内伫台南市正出名的台东夜市，即马要分做2区来经营。台东夜市和新的台东东夜市拢小正要大型恢复营业，不过因为因拢还未摕到营业许可，所以拢互市府市场处甲因主动排单开罚单，排单开罚单。若是搁伫遐咧排单，无排除要甲因断水电处理。目前是违规营业的状态，请各位摊商朋友就是不要营业。18下晡4点外，台东东夜市开幕的第一天，市场处的人员挡伫咧出入口阻止单排单。台南市的台东夜市拆做2区，由无同业者经营。顶礼拜台东夜市开幕，2个夜市啊拢抢要排单。对市府来讲，这2个夜市啊拢是新开的，伫还未摕到营业许可进前，拢是违法营业。依据我们台南市摊贩管理自治条例的规定，其实它是属于一个新夜市，它是不能营业的。后续如果摊商这边还有这个夜市，后续如果有这个营业的事实的话，那我们会依据我们摊贩管理自治条例来做开罚的动作。当场就开出罚单，市场处强调，若无改善、无排除会切断水电。不过对单来讲，为着生活无法度，业者强调会尊重市府的作为，建议市府加强辅导，让单会当生存，会紧互营业执照许可通过。若有欠缺的所在，是愿意全力配合。这可能就是管理委员那边他们会自己去处理啦，我们这边也无能为力啊。无符合我，你就莫互伊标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你看会合标，你就讲不合我啊。我们一直都在努力，也有尽快马上就送件这样子。市场处强调，已经收到2篇业者的申请文件，不过还未进入委员会排审。若还未摕到营业许可执照，坚持做生意是违规的行为，抓到就会当罚1万到5万的罚金。记者温正雄台南报道。